哼，你们四个谁先来？是。就你这个臭蝙蝠，还敢跟我挑战？什么？这，我来。小心点，超人！小飞飞力气太大了。哼，就你这个外穿内裤的！就你这个大头鬼，蝙蝠侠，看好了，给你报仇！飞了！你也不行啊，超人，这是他偷袭！不自量力！哎，幸亏我躲得快，要不然又误伤我了。哎呦，臭蝙蝠，你怎么不接着我呀？哎呀，不是吧？你们两个这么菜，笨蛋！你上！啊，好，哼，又来一个不自量力的。哎，笨蛋，我在这儿呢。泰罗，你还有脸说我们俩呢？你不也？就是，咱俩谁也别说谁。你俩给我闭嘴！停！下一个。怎么可能呢？小飞飞，你也太嚣张了！哼，你来下场也是一样。这小拳头怎么那么大力量？雷霆万击！有什么不应该的？你们四个一起上！太不把我们放在眼里了，上！陪我！哼，猪猪爱心斩！哈哈哈哈！你们四个全民英雄都是我的手下败将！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！这小飞飞怎么了？是不是中暑了？小飞飞，练武时间到了，小飞飞，赶紧起来呀！小飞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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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醒醒！手下败将，怎么了？哎呦我的妈！手下败将，做梦的吧你？走，赶快练武去！走走走走走，别睡了。